但是这个有喝醋喝到爽。喝到糖尿病。他那个都是糖，那根本就不是醋，醋根本就不是醋啊，醋就是糖水。糖根本不是糖啊。那根本就是糖水。都不是真的了。对啊。见鬼了。吃的牛都不是牛。都是奇怪的食物，所以他应该要发明一个进去有一个让你进去就会昏，就会被迷幻，然后你吃什么都会觉得好像在吃这个，其实都不是。那你是嗑，那你是夜店之嗑药，然后吃的其实这个是虫、蚯蚓。这个是见鬼了，没错。怎么还吃醋这样子？太好玩了吧！吃醋吃虫，然后都以为在吃山珍海味，对。这么开心，一定是在变魔法。